的主同行，谦卑与你的主同行。弟兄姐妹平安。我们刚才读弥迦书6章8节，是旧约圣经里面很出名的一节圣经。弥迦希伯来文的意思就是谁能像耶和华？在1977年，美国总统吉米·卡特他就任的时候，他手按在圣经，就是用这一节经文来做他就任总统的宣誓。这节经文可以帮助我们知道，上帝他在我们身上，他要的是什么。我们一起再来读这一节经节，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？世人啊，耶和华已指示你何为善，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？只要你行公义，好怜悯，存谦卑的心，与你的上帝同行。在圣经旧约圣经最后12卷，我们称它是小先知书。弥迦书是里面的第六卷。在小先知书的前面有以赛亚、耶利米和以西结，我们称它是大先知书、大先知书。大先知跟小先知书有什么不一样？不是说大先知都较高，因为他们从上帝所领受的启示比较多，所以他们写的书就比较大本。弥迦是主前750年到686年南犹大的先知，他经历过约坦、亚哈斯和希西家3个王。但当时以色列百姓受亚述帝国的欺负，但是他们的心仍然没有归向上帝。他们所犯的罪有2方面，第一就是他们对上帝不忠，他们随着这些外邦人去拜偶像，将上帝的信息、将上帝的爱全部忘掉，他们忘记有上帝。第二，就是在百姓当中互相欺压、剥削，没有行公义，有钱人欺负这些穷人，贪爱金钱，所以这些对上帝不忠、没有行公义的罪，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上帝必须对他们施行刑罚，所以上帝就叫先知在那里发出警告，说你们如果不悔改，有周围的国家会来攻击你们，你们会被抓去别的地方做奴才，在那里会很痛苦。这些预言到主前734年，亚述的军队来攻打他们，有很多人被抓去亚述。到主前721年，撒玛利亚城被攻破，北以色列国亡国。所以先知的预言应验在以色列百姓当中。在弥迦书里面，虽然有上帝刑罚的警戒，但是我们千万不要忘记，我们的神永远是慈悲、怜悯、赦免我们的神。在刑罚的后面，他有发出那些盼望的呼声。在弥迦书里面，盼望的这些经节记载在第4章1、2节，说末后的日子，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，超乎诸山，高举过万岭。万民要归流这山，必有多国的民前往说：来吧，我们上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上帝的殿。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，我们也要行他的路。所以在这里，上帝有给他们盼望，就是说你们被抓去别的地方，但是有一天你们要回到耶和华的山，在这里来敬拜他。在弥迦书里面，这些盼望甚至是预言到弥赛亚要诞生，耶稣基督要降生在伯利恒。在5章2节，他有说伯利恒的以法他，你在犹大诸城中为小，将来必有一位从你那里出来，在以色列中为我做掌权的。
它的根源从亘古，从太初就有。上帝是掌管历史的主宰。而弥迦他在主前700年就预言到弥赛亚要出生在伯利恒，这是人类最大的盼望，就是神的儿子要来到这个世界，出生在最卑微的马槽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能不能体会到神他爱我们的那种心怀？他不只是毁灭的神，他更是赦免的神、拯救的神。他要我们在他面前行公义，心存怜悯，谦卑，和他同行。今天我们在神的面前，我们是不是时时刻刻要有一种我要让上帝喜欢的那种心？我们的神他要我们做什么？弥迦书这里说得很清楚。第一点，只要你行公义。公义，什么是公义？照字面讲，公平正义，就是没有弯曲，没有欺骗。在圣经里面有很多地方强调公义，所以行在公义的人，就是和神同行的人。我们做基督徒，礼拜天我们都有来教会做礼拜，但是其他的6天，我们如果在我们的工作场所，在做生意的场所，你和一般人一样，你照世俗的方式，没有行公义，做生意偷斤减两，你能够和神同行吗？许多事情看起来很小，但是如果是神不高兴，你就不要去做。我们要有一个心志，在上帝的面前，我要保守我自己，行在公义的道路上，在大大小小的事上都让神来欢喜，就是容神的义人。第二点，耶和华向你所要的是什么？好怜悯，就是有同情心，有慈爱赦免人的心。像哥罗西书3章12节，这里写说：所以你们既然是神的选民，圣洁蒙爱的，就要存怜悯的心、恩慈、谦卑、温柔、忍耐的心来行。我们既然都是上帝的选民，让上帝看为圣洁的百姓，又是上帝所喜爱的，所以我们对人就要有怜悯的心，互相包容，互相赦免，像耶稣基督曾经赦免我们一样。第三点，耶和华要你什么？存谦卑的心，和上帝同行。我们通常在讲谦卑的时候，我们都会以为谦卑是一种好的德性，就人和人中间很客气，很有礼貌，不会批评，也不会去骂人，也不会夸口。谦卑大概就是这样。但是弥迦书里面的谦卑有更深的意义。弥迦书里面的谦卑是比较强调人在上帝面前的谦卑。人在上帝面前的谦卑可以分成3方面。第一点，你要承认我是出于神，我是出于上帝。第二，我需要上帝。第三，我要回归来让上帝使用。这就是在神面前的谦卑。首先，你要承认我是从神那里来，我的生命是神给我，他是我的创造者。在我们还没出生以前，上帝认识你了。在我们的母亲里面怀孕的时候，神就在那里帮你塑造。所以这种创造的奥秘、奇妙，我们想不通。为什么世界那么大，上帝居然认识我这个人？因为他是你的创造者。我们看，有一天，保罗他在雅典城，雅典城里面有大大小小的庙宇很多，结果雅典人在那里拜一个卫士的上帝，唔拜的兄弟。雅典人他们认为，也许有一位真的神，我们拜了漏掉了，所以他立一个碑，筑一座坛，上面写卫士之神。
所以保罗他抓住这个机会，他告诉他们说：你们所拜这位未世的上帝，就是创造宇宙的主宰，我们都是他创造的，所有的生命都是来自这位神，他是创造的主宰。所以在神面前的谦卑，就是首先你要承认我是出于上帝。第二点，我需要上帝。约翰福音15章5节，耶稣告诉我们，他说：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常在我里面的，我也在他里面，这人就多结果子。因为离开我，你就不能做什么。谦卑就是在神面前承认说：主啊，离开你，我不能做什么；离开你，我袂当做什么，所以我需要你。基督徒有2种并行的身份，在神的面前，我们是罪人，我们是污秽的。圣经说，就像虫，这圣经里面写说，你这一条虫雅各，你这一尾虫雅各，我们也很微小，像沙滩里面的一滴沙，在海中的一滴水。这是在说人的渺小，人的罪恶。但是圣经另外一方面告诉我们，我们是照神的形象、照神的样式所造的，我们是神所创造的最高点。约翰15章5节，他说：离开我，你们不能做什么。但是保罗他说：我凡事都能。在这2种并行的身份下，一方面说我不能做什么，我袂当做什么；另外一方面讲我凡事拢会。在中间的差别在哪里？就是当那位创造的神在我里面，当我依靠他赐我力量的时候，当我的生命和他连接起来的时候，我能够从那种不能做什么，成为我凡事拢会。这人需要上帝。我们今天的社会，我们都鼓励人要对自己有信心，如果没有，我们做事就不能成功。但是那一种信心，是当你定根在上帝里面的时候，你才有那种真正自我的信心。很可惜，有一些人在他稍微有成就的时候，他就忘记上帝。他觉得说，我没有神，我事业也经营得不错；我没有神，我身体也不错，也很健康。没有神，我每天过的日子一样，也没有什么。有什么不同？离开上帝的成功，就像没有根。离开上帝的成功，是你在上帝面前，是你在世上的成功，不是在神眼光中的成功。我曾经看过一篇报道，我读了很感动。后来我上网去查这个人，他说有一个小孩子叫做 Thomas Monaghan。他4岁的时候，父亲去世，所以当他6岁的时候，他母亲把他和他的弟弟2个人送到一家天主教的孤儿院。他们在那里遇见一位把他们看成宝贝的修女，在那里这个修女照顾他们。这个修女 Sister Barbara， 她常常鼓励他们，说你们对自己要有信心，对上帝也要有信心。如果这样，没有一件事你们不会成功。除了对自己有信心，还要依靠这位上帝。这个 Thomas， 他从小他有3个愿望。第一个愿望，他说他长大一定要赚大钱。他看到他们学校里面这些跟他的同学，父母开车送他们来学校，而且用钱都没有问题，生活很好。在孤儿院里面的小孩子很羡慕这种家庭的小孩子，所以他说：以后我长大，第一一定要赚大钱；第二，他很喜欢打棒球，所以他说我有一天我要成为一个职棒选手。我们知道，在职棒选手在美国，那个年薪相当高，几千万、几亿，所以他说我长大我要成为一个职棒选手。第三，孤儿院里面长大的小孩子，他们很崇拜神父，神父就像他们的父母，教导他们，所以他们很崇拜这些神父。所以他说，我长大
要做神父。那3个愿望，要赚大钱，要做职棒选手，还要做神父，听起来很矛盾。但是虽然这样，他很努力。他说，在读小学的时候，他每天下课后要参加学校的棒球队，所以常常回到孤儿院都是慢1-2个小时。这个修女不但没有责备他，还鼓励他说：“我知道你很喜欢打棒球，你要继续努力，有一天你一定会成功。”后来这一对兄弟长大离开孤儿院，在1960年，他们2个人身上一共才有75块，他们向银行贷款500块，他们买下一间披萨的店。8个月以后，他的弟弟 James Monahan， 他每天在邮局白天上班，晚上还要回到店里来照顾店，还要负责里面的记账，所以他没有办法挪出时间。他跟他的哥哥说：“我要退股。”他哥哥说：“你要什么？”他说：“你给我一台2手福斯的汽车就好。”所以他的哥哥马上买一辆2手福斯的汽车给他。剩下 Thomas， 他很认真经营这个店，本来大概要40-50分钟才送得到的地方，他把他的店做中心，旁边圈起来，这个地方里面我保证30分钟送到。他很认真去研究这些路线。第2点，他设计一种保温箱，可以放在车后面，让这些披萨送到你家还是热的。我们如果吃到冷的披萨，我们都不高兴，不好吃，热的才好吃。所以他用这种保温箱放在后面。第3，他去改善一种纸盒子，把披萨放在纸盒子里面，经过汽车的震动不会破掉。第4，它价格合理，认真经营。经过8年，到1968，它一共有60间店。经过18年，它有200间店。到了2000年，它一共有1300间店，在全美国。他成功了，他赚很多钱，但是他忘记上帝。有一天，他第2个梦也达成了。在1983年，他把底特律的这个职棒球队买下来。底特律是什么队？大家知道不知道？有看职棒的，知道吗 ？Tiger 老虎队。所以他在1983年买下来以后，在1984年隔年，老虎队得到美国联盟跟国家联盟的总冠军。那个总冠军奖金很多。这家公司在2003年，它的业绩是美金4亿。2004年，它成为全美国第2大的披萨连锁店，第1大是 Pizza Hut， 是美国第一大的连锁店。到2006年，全世界有50个国家，一共有8238间店，台湾也有达美乐，就是他的店。所以，他第2个愿望也成功。第3个，最后一个愿望就是他跟上帝的关系，他要成为一位神父。有一天，美国政府颁给他一座奖牌，表扬说这个 Thomas Monahan 是从孤儿一路奋斗很成功的大企业家。他不止企业经营得好，他热心公益，帮助很多穷人，而且设很多奖金，让这些学生能够拿到奖学金，能够升学。在他拿到奖牌那天，他忽然想起一件事：那位曾经帮助我的修女，不知道在哪里。40年，他忘记了他的恩人。忽然中，他想起那个人，所以他回去以后，他开始打电话去找这个人。有人说他已经死了，但是后来有人告诉他没有，他还没死，他在一家养老院里面。所以他得到这个消息，他马上去到那间养老院。他在这个 Sister Barbara 前面，他说：“感谢上帝，让我有这个机会可以报答我这个恩情。”弟兄姐妹，有的时候
上帝让我们很成功的时候，我们忘记上帝，我们忘记那些曾经帮助过我们的人，我们只有一昧要去赚钱。这个修女在那里告诉他说：“我知道有一天你一定会成功回来看我，因为40年来我每天都为你祷告。40年每天为他祷告。”我记得我在1994年，我在台南东门教会有一个专门训练传福音的课程，一共是17个礼拜，3辅的训练。每个受训者要找2个祷告伴，就是在整个受训17个礼拜当中为你祷告。我那时候的祷告伴，在前年他还告诉我，他说：“陈牧师，我这20几年来，我每天都为你祷告。”我不晓得我们当中做父母的、做祖父母的，你有没有为你的儿子、为你的孙子祷告？父母、祖父母，我们有那种权柄，我们可以祝福我们的儿女、我们的孙儿。所以我们要善用神给我们的权柄，为我们的这些儿孙来祷告。他们告诉那个修女说：“我今天回来找你，我是回来忏悔，因为我把人生的次序，把那个第一要紧的我放在后面，反而把那个第2跟第3要紧的放在前面。我将第一要紧的，就是上帝，我把它忘记，反而将我的事业、赚钱、我的兴趣放到前面。我今天是回来忏悔。”那位修女在那里帮助他重新回到信仰，让他知道人生的次序不可以颠倒，灵永远是最重要的，灵永远是最高的，灵和神来往，来管魂，来管体。所以你如果将你的灵放在一边，你的体、你的魂就常有危险。所以他回到教会，他开始认真读圣经、祷告，重新建立和神那种信仰的生活。他在1998年退休，他把他的全部的股权73%，一共卖了美金10亿。他在2003年，他在佛罗里达州创办了一间天主教的大学，热心服务社会。所以人若以为说我的成功是靠我自己努力出来的，是靠我自己熬，人就无法度跟上帝相合行。弟兄姐妹，今天上帝的恩典施落在我们的身上，我们是上帝所拣选的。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，他甚至愿意从那个最高的地方成为人，是他先谦卑下来。耶稣基督甚至谦卑顺服至于死，他的一生就是谦卑与上帝同行。上帝的儿子甚至谦卑到这个程度，何况是我们？所以在上帝面前的谦卑，就是我们常常要感觉自己不配，感觉自己需要上帝。第3，在上帝面前的谦卑，就是要承认我是出于上帝，我需要上帝。有一天，我要回到神的面前，让上帝来使用。罗马书12章第1节说：“所以弟兄啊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给上帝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”当作活祭是什么意思？活祭就是代表死，只有死才能够献给上帝。在这里面，我们有很多骄傲的自我，那些老我必须跟耶稣基督同死。所以在罗马书第6章，他告诉我们，我们要成为神的儿女，我们必须要经过受洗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受洗就是你愿意承认我要和基督同死。所以你如果没有洗礼，就是表示你不愿意跟基督同死。只有在我们里面的老我死的时候，
耶稣基督丰丰盛盛的生命才能够进到我们里面。所以洗礼不是一种资格论。我不晓得我们当中有多少人还没受洗。洗礼不是资格论，不是说我圣经我已经读过了，我了解了，我已经做得不错了。洗礼是我谦卑，感觉自己实在是不配，不是感觉说我已经到一个程度，我已经很满足了，我已经可以了。我们看《使徒行传》里面有很多受洗这些人，没有一个是因为认为说我已经够资格了才来接受洗礼，他们都是谦卑在神的面前说：“主啊，我需要你的救恩，我需要你的宝血来洗净我，我需要与你同死、同埋葬、同复活。”今天这个世界上，上帝继续在寻找这些愿意谦卑让神使用的人。今年是2024年，长老教会进到台湾已经是159周年。我常常在想，在100多年前，那些宣教师、马偕博士，有很多英国来的医生、剑桥大学毕业的高材生，他们没有看清台湾是一个落后的地方，他们没有看台湾是文明还很差、生活水准还很差的地方，他们愿意将他们的生命献给台湾。我们今天在150多年以后，我们在这里见证他们的奉献不至于落空。150多年前，在英国伦敦已经有地下铁。150多年，台湾是什么样子？英国已经有地下铁，台湾生活还是那么落后。这些宣教师，他们愿意从老远的地方，从加拿大、从英国来到这个地方。这些宣教师，他们在那里，他们原本可以过着很舒服的日子，他们为什么要来到台湾，在这里受逼迫？互人拍，互人骂，互人破赛，互人鼓诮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愿意谦卑，成为至高上帝的奴仆。他们不只有前2样，我出于上帝，我需要上帝。还有他们有第3样，就是我要回到上帝的面前，让上帝来使用。今天，上帝继续在寻找这种人，永远没有以为说我的生命奉献给神是浪费，我的才能来做这件事是可惜，我的金钱奉献给神做事工是很愚笨、很浪费。神在寻找这种人。在上帝的国度永远没有浪费，为了救人的灵魂，我们所付出的永远不致落空。求神感动我们每个人，有更多人在这个世界上愿意继续让上帝来使用，在上帝的国度谦卑成为他的器皿，与你的神同行，来听他对你说话。在我们人生所走的道路上，还没后悔说，我这一生，我到底是为什么来生活？我们应该马上站起来，谦卑到主的面前，跪下来说：“主啊，我愿意奉献给你，我愿意成为活祭，我愿意与你同行。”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在你的面前，我们觉得我们的污秽，我们不配，我们常常自私、骄傲、放肆。没有行在公义，甚至我们忘记有你。感谢你，让我们还在罪人的时候，用耶稣基督的宝血来洗清我们，将主耶稣丰丰盛盛的生命放在我们里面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通过今天早上我们的信息，让我们能够知道谦卑就是在你面前承认我们出于你，我们需要你，我们要回归，让你使用。主啊，帮助我们。坚固我们的信仰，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